2021年12月底，台中一名江姓留美女硕士，协同一样留美回台的男友，杀害当学校保全的父亲。当天凌晨，情侣两人骑车闯进小学中庭，杀害父亲后，再各骑一辆机车，由男友将已经断气的父亲再往山区丢弃。警方追查，啃老的两人残忍弑父案曝光被捕。案件经过一年多审理，判决出炉。江姓留美女硕士被依杀直系血亲尊亲属罪判无期徒刑跟褫夺公权终身，另外一起直系血亲尊亲属尸体罪也被判1年2个月，而他的男友张姓男子则被依杀人罪一样判处无期徒刑褫夺公权终身，一起尸体罪判处1年。两位被告均有表示后悔之意，他主要量刑的理由是根据这个两位被告所有相关的品性、知识程度，以及当时犯罪相关的行为态样，并经过送鉴定之后，认定两位并非完全没有社会化的可能。法官认为两人还有社会化的可能，因此没有判处死刑。根据了解，江姓女子跟男友在2014年一同赴美留学，当时请求爸爸帮忙申请贷款资助生活费，老父亲初期答应，直到2016年不再资助。啃老的情侣两人在美国就学跟生活困难，竟然心生怨恨。2020年11月回台，再向父母理论，被拒于门外。没想到最后竟然跟男友谋议杀害父亲。现在这对留美硕士情侣两人都被判无期徒刑，仍可上诉。TVBS 新闻苏泰颖台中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